嗨，大家好呀！欢迎大家收看芊芊的魔旅日记。今天啊，一觉睡到了自然醒，睁开眼就可以去跑山，这种感觉真的是太棒了。今天啊，出发之前本来是想去梵净山门口拍照打卡的，想着来都来了，怎么着不得拍个照嘛？后来一导航一看，好家伙，20多公里，算了，我还是直接出发吧。毕竟这一来一回得40多公里呢，现在油价这么贵，还是省着点吧。穿过了一片不算太热闹的城区，我就进入了山区。我也是第一次跑贵州的山，说实话，我没有想到贵州的山这么好跑。大家看，路这么平又这么宽，基本上呢没有遇到什么车，跑起来那是相当的轻松惬意。我当时骑车的时候就在想，铜仁市的摩友可真的太幸福了，有这么大一个天然氧吧，周末的时候约2-3个朋友一起过来骑摩托，这得是多减压多么幸福的一件事情啊！哪像我家呀，好嘛，我想出来跑个摩托，我得先跑出来100公里，我才能看见山头。我跑山的路全部加起来可能也就80多公里，完事儿呢，我还要再骑100多公里才能回家。这一天下来，看着是跑了300多公里，但实际上呢，我只有80多公里是在跑山，哎，太难了。小时候我记得在电视上看到一句话，叫走遍大地神州，最美多彩贵州。这次我来了贵州，我才知道这句话形容的是有多么的贴切。峰峦叠嶂，碧水如镜，青山浮水，倒影翩翩，两侧的景色呢犹如百里画廊，让人沉醉其中。看到这座雕像的时候，我就知道我到了黔东南苗族侗族自治州。因为我是第一次来黔东南嘛，所以我还特意查了一下资料，我才知道这个地方居然居住着那么多的少数民族，有苗族、侗族、汉族、布依族、水族、瑶族、壮族，还有土家族等等，有33个少数民族呢。好嘛，这么多！而且它还有29个自然保护区，其中还有1个是国家级的呢，怪不得都形容贵州的山水如诗如画呀。在接近傍晚的时候，我终于到达了千户苗寨，但是呢，我又被折腾出来了几十公里去捅个嗓子眼儿，他们不认铜仁市的，只认他们当地的，所以没有办法了，谁让我订的酒店也在景区里面呢，就听话的去吧，不添乱。